用冷漠伪装自己的叛逆，我扯掉标签抗拒定型。我们用自己的价值观创造梦境。我们梦游，我们相遇，我们相互拯救。我们是陪你闯荡复杂世界的梦游小姐姐。欢迎来到梦游小姐行走中，这里是30世代的自在角落，我们透过多元的观点陪你一起探索自我，体验人生。嗨，大家好，我是米尔。嗨，我是乔。好，今天呢来到了我们第2季的最后一集。哇我突然有一种很久没录音，然后就突然就最后一集。对，今天是最后一集，所以大家如果听到这边，就代表我们梦游小姐姐又要休息了，真的多爱休息。第2季的最后一集，那我们预计第3季会是下一次，我们再跟大家说。对，还不确定，大家请关注我们的 IG。没错，对，好，那我们今天聊什么呢？我们就是扣合着我们刚刚那个话题延续下去。尤其是最近有一种水逆的感觉，好像很多东西都应该要就是断舍离嘛，或者是说再见的一个 moment。没错，我们今天想聊的主题就是道别这2个字。那道别有分非常多面向，例如说你可以跟你的工作道别，你可以跟你的家人道别，你可以跟你的感情道别，跟你的友情道别，甚至跟你过去的自己道别。没错，对，所以我觉得道别是每个人都一定会经历，然后无时无刻都在做选择吧。就像我们之前讨论过，每天都在做选择。那其实在做选择的时候，我们也是在跟另外一个选项说再见。对，但是道别其实我每次讲到这个主题，我都会觉得很难过。就是我其实很讨厌道别，有谁会喜欢道别吗？但我们是最近聊一聊，也觉得其实说再见可能感觉没有那么好，但其实也象征着一个新的开始。对，现在理智上是这样啊，但是其实我今天在那个捷运上，我一直在滑道别的语录，想说有没有什么金句是很有感的。然后我原本心情是很平静的就那个语录越滑，我的心情就越闷。真的假的？对，因为那个语录都会勾起我过往好多回忆，然后我就觉得干为什么要道别？我觉得当下会感觉不舒服，都算是蛮正常的。对啊，我就觉得我希望我的人生是不需要道别的，这样听起来很天真，但是我真的有这样的想法，就是我希望我所有身边所有爱的人，我喜欢的事情永远都存在。但是你知道，这世界上唯一不变的就是一直在变化然后就像我今天有跟你说的，说再见的那一刻，其实也让你更发现，你内心其实很重视的是什么东西。对，可能你真的很不想要跟这一段不管是感情啊，或者是人事时地物说再见，那象征着其实某个东西是你真的很念旧，或者是你真的很想要保留在身边啊。讲到这个又感觉感慨。好，总而言之，我们今天想分几个主题来探讨。那我们第一个就先跟大家聊聊关于生死的道别。我们第一个要聊这个吧。我觉得会不会卫生纸要先准备？我没有带，但是就是第一个就先 hardcore。但是我觉得生死的道别是，我觉得是最过不去的。而且我刚好昨天有在跟一些朋友聊，他们说在听那个我们之前那一集也是在聊生死的。对，哇，我共鸣很大有人说听到哭。对，因为我在节目上哭了，我不知道大家会跟我一起哭。我觉得非常有可能。对，那生死的道别，其实我们之前有录过生死观那一集了，就是关于死亡这件事情。但今天讲的是不同的道别，比较像是你面对了这件事件，那你后续怎么去好好的跟这个情感去说再见。对，然后我想要分享的是我之前有在节目上分享过嘛，就是我跟我阿公阿嬷道别。但其实我们没有道别，就是我想象的最后一面，其实都不是我觉得想要的最后一面。真的对，就是还是会保有遗憾。但是在他们过世之后，其实我还是很常想念他们。然后因为我以前我忘记有没有分享过，有个习惯，就是我只要在夜深人静突然有感而发的时候，我就会开始跟老天爷许愿。我没有什么有你上次有说。对，所以我以前会说我希望我爱的所有家人，我觉得一一列举，阿公阿嬷什么爸爸妈妈什么弟弟之类的都平安健康快乐。然后平安健康快乐我还会讲很慢，因为我就会认真想平安是什么样子叫平安，健康是什么样子叫健康，快乐是最后的，因为身体最重要嘛。可是我还是希望他们快乐。那可是因为现在阿公阿嬷不在，我不能跟他们讲说，不能跟老天爷许愿说平安跟健康，所以我就改成许愿，希望他们在另外一个世界是完全没有病痛，而且他们很快乐。就是这变成是
我已经跟他们道别过了，但是我每一次想要再见他们或者再思念他们的时候，我就会再提起这个愿望。然后对我来讲，这有点像是死后的，能说道别吗？就是再次的建立连结的方式。对我来讲，就是像我昨天去。就是我昨天后来跟你们结束聚会，我去我们家附近的河滨走路，然后我走一走，我又突然想念他们，然后我又觉得哇，这个河滨的旁边的土就好像是乡下的味道，所以让我想到他们。然后我又再次许了一个这个愿望。对，这对我来讲就是一个生死结束之后，我再一次跟他们对话的方式。那就是我要怎么说这是道别？我觉得不能说这是道别，要怎么形容这个东西？就是因为会变成你在想念他们的方式。对，可是我每次再想念一次，我还要再道别一次，因为他们就是不在了。所以就是死后的道别，就是我觉得是很深沉的思念这样子。我前阵子也是在看那个电影叫做《享受吧一个人的旅行》，那他也是有提到类似的面向，就是当我今天可能有一个情感上面过不去，我可能感觉到自责，或是感觉到难过，或者是感觉到思念，其实他就是会走进你的脑海中。那你只要想起你想跟这个人说的话，或者是你们曾经拥有过的一些美好，然后你把想说的话就是在脑海中跟他们说，然后轻轻的拿起，但是又轻轻的放下，这样子就够了，就是彼此想念的一个方式。对，我觉得就是我不知道，就会变成很远很远，然后但是我每次想完这个，我都会觉得哇，好谢谢我有阿公阿嬷，就跟他们很亲这件事情，就是你能够道别，代表你是有一种福气，是你曾经拥有很深的感情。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 I don't know blessing 吗之类的。但我觉得也象征着，虽然他们不在，但是后续他们的爱、他们的好，其实都是无限延续的。那甚至是你未来在不管是经历了什么挑战，那他们所给你的一些力量，都会持续的长大。所以虽然说已经结束了，或者是你正在说再见，但那个东西其实是没有停止的。对啊，就是老话一句啦，永远活在我们心中。对，好，接下来要换分享你的，但你的可能也是很难过的一件事。还好，现在还行。就是我要分享，应该是之前有讨论过，就是我们家狗狗现在14岁，然后14岁，然后当然就是一个非常年长的年纪，然后身体开始有很多状况，它现在每天的药。真的很多，我很庆幸还是喜欢吃药的狗。它会有一个清单，就是早上什么，晚上什么啊，一整天的有什么，要一个清单，不然一定会漏掉。喜欢吃药是怎样？不排斥，就要加在饭里面，很热爱吃，热爱吃。对，但是像我就是今年比较多会有长期就是旅游的计划啦，然后我就会很担心，不管是我要出门前他会出什么事情，或者是我在出门的时候他真的怎么了，我就会有好多担心哦。那个担心是就是你没有办法，就是我第一次感觉到生命这么脆弱的感觉，因为你没有办法控制。那甚至是有养狗或者养宠物的人应该都知道，如果生命要停止的话，他们很容易在一个瞬间就会没有，就是他可能前一天就是好好的，但隔天可能就走了。对，所以我真的没有办法掌控任何一件事情，所以每一天对我来说都是非常珍贵的。所以我每天有空的话，就会是摸摸它，然后陪伴它，然后跟它讲话。然后这也让我就是很想要去拍一个全家福。那这件事情我觉得也蛮有趣的，因为我有点不知道怎么做这件事情。如果今天叫你去做一个拍全家福，就是你可能会市场上 survey 一下，但是会觉得天哪，这是价钱很多，然后你也不太确定怎样做比较好，因为毕竟有家人，然后家人可能又不是那么擅长面对镜头，你还要想说要怎么样去说服他们。对，总之呢，这件事情就在我脑海中种下一个种子，但我不太确定怎么样进行，这样就可能也有一些动作，但是没有下一个 action 这样。但你最后还是完成了。对，这就是神奇的地方。我现在一直都觉得这很像是宇宙的一个显化，就是我在想这件事情，然后但我不知道怎么做。然后我有一次就在那个
IG 上面发一个 story， 就是反正就是在讲我们狗狗就是老了怎样，然后有点小小的感慨。然后这时候我有一个朋友，就是他是摄影师，但我们真的很久，应该有10年没有面对面，就是可能是很遥远，就是有时候 IG 会互相就聊一下，但基本上都没有再见面这种。然后他就说哦。因为他自己也有养宠物，对，然后我觉得他也是一个非常念旧的人。他说他其实面对到朋友，就是有这样子的情境，不管是跟亲人或者是毛小孩准备要分开的这个时候，他都会跳出来说。我可以帮你们做一些拍照啊纪念，然后看你们要不要，而且它是都不收费，因为我本来就觉得这个拍照的东西费用水很深，就是你可以是破万，对对对对，然后但我又不太确定，对，然后反正我就是跟他讨论说，我觉得在家里就可以了，因为大家都比较好，就是也比较放松，对，然后也是很日常，而且狗狗都这么老了。然后就一切都是非常开心，然后很顺利的推进。就是我没有想到这件事情可以那么顺利的推进，因为你还要敲帮你耶。对，我真的当下有一种这种感觉，就是时间也很好敲，然后当天也很欢乐，然后我还蛮意外，我朋友还蛮懂宠物的，就是因为我觉得拍一般人你可以控制它，对 对，但你拍动物完全不一样，所以他自己有养动物这件事情，就是他可以更贴近宠物的需求，他可以引起他的注意，但他也知道现在他可能需要什么，就是我会觉得大家都在很舒服的状态下进行这件事情，并不会变得很像拍一个很制式的照片，或者是大家就是为了硬要挤一个微笑，就是很硬。我也很不想拍那种照片，但反正当下我就是很顺其自然。然后我刚好昨天很晚的时候拿到照片，然后我就突然觉得养宠物，可能养狗的话，我以前都会觉得我一定要拨一个时间，下班之后拨一个时间去遛它，我会觉得是我在养这个宠物。对，但当我看到照片的时候，就是每个人都笑得很开心，我真的当下有一种谢谢你来到这个世界上，然后陪伴我们，然后让我们很开心。就我觉得看到照片的当下，会让你瞬间回想到你们过去很多很好的回忆。所以，对，如果大家刚好有面临到毛小孩或者是亲人，我觉得真的都很值得去拍照留念。很多东西看到照片的当下，是可以让你们带回到一些很好的回忆。所以这件事情也刚好延续你刚刚说的，就是很多东西虽然说结束了，但是我们用别的方式去让我们的感动啊，还有我们的爱是延续下去的。那我也很感谢我朋友，就是他一直很愿意做这件事情，他是超级依人。你要不要shout out他一下？那个子修，我觉得我想说之后应该也可以再出一个影片，再讲这件事情。对啊，哇，好感人哦！就是好像就像你刚刚有讲说，你会更珍惜每一次跟狗狗相处的时间。对，其实好像是面对生死的时候，我以前其实应该讲过 N 次了，就是我会更有意识的知道我现在在跟谁相处，然后这个时光我知道非常宝贵。对，所以其实会希望尽量让自己不要有就是伤害别人的行为，或者是让我爱的人不舒服的状态。我觉得是就是虽然会觉得说再见很不舒服，但让我们更重视每一刻，那也相对的有同理心。像你的话是家人离世，我可能现在没有办法那么好理解，但因为我也有宠物，它现在很老了，我就可以更好的去理解你。所以对这种东西无形之中让我们变得更柔软，可能也可以让我们更靠近。对，但是还有另外一点，我之前也很爱讲的是，30+以后的人生，你所有的选择都要让自己开心为主。确实，所以生死这件事情摆在前面，又更让我确信这件事情，就是一旦我发现我状态不对，绝对不行让这件事情持续。你要开始延续到下一个话题。对，我要延续到下一个话题。另外一种道别呢，就是跟关系的道别。对，就是我们之前聊过很多感情的事情嘛，就是以前会让自己屈就在我不知道你我可以理解，我完全可以理解，理解好，谢谢。就是我会让自己屈就在，为了保有这段关系，我会让自己屈就在我很不舒服的状态，甚至是会把自己压得非常非常的小。我就是会妥协很多事情，会让自己的底线一直往后退，一直觉得没关系，其实这不重要，其实我内心在意的要死，甚至其实我是无法接受的。但是因为刚刚讲到的，我们更珍惜每一个时刻，我们应该要更珍惜自己的状态。所以
我想分享一个例子，OK，就是我最近有一个对象，然后我其实蛮欣赏他的一些特质，但是我发现我跟他相处的这些过程中，我每天状态都变差，好像一天比一天差。就是我开始变得睡不好，吃也吃不太下。可是你能说我们有什么大吵？没有，我们就是相处。可是有太多我觉得不被重视、很消耗的一些相处的过程，然后。你能说我对他没有兴趣吗？没有，我其实就是很欣赏这个人的某些特质，可是我自己好不舒服哦。然后我就想说，以往的我应该会忍着这个不舒服，就是想要继续再推进这段关系。对，就因为我会觉得我好不容易心动了，你想要再试试看，我想要再试试看。然后这一次我一样会想要再试试看的心情，可是我发现我非常非常快。其实我最一开始就发现状态不对的时候，我心里就有一个底是。我必须要每天观察自己的状态，我告诉自己就是不可以再忽略自己的状态了。然后当然我最后还是拖了大概2倍的时间，原本其实1倍时间就可以结束了，但我就是拖了2倍的时间，因为毕竟有点不甘心嘛。但最后我发现，好，那也不用再争吵，也不用再纠结，我们就是不适合，因为我状态不好，所以你不适合出现在我的生命里，我不应该让这个人。在我的生命中存在，因为我应该要更重视我自己啊！我不是要去拯救谁，我不是要去陪谁度过难关。对，因为那个人他有一些自己的难关要度过，然后我觉得我不应该承受别人的难关。对，这个时候我觉得我真的很难得走到这一步，是我直接断开。我觉得我看着你。就是跌跌撞撞，应该说撞破头，应该是说撞破头。到现在这一刻，就是我觉得你已经进步很多了，我觉得深感慨，你知道吗？就是他这次有很好的把持住那个停损点，虽然以前他都会说好，真的这次怎么样，我就放弃了，我就收手，但通常都不会。但这次我觉得有进步真的，而且我想要回到道别是。我要结束这段关系，可是我还是想要好好道别。对，所以我还是打了一长串，我还是感谢他。就是其实我道别2次，就不好意思道别不了。第一次道别不成功，就引燃那个火嘛。对。然后第2次终于道别成功，是我就直接把它封锁了。就是我就觉得我知道我自己会心软，我知道我自己把持不住，但是我就最后还是写了很长的道别的文字给他。只是呢，可以小抱怨一下吗？就是我觉得。如果我喜欢这样道别是互相的，但对方并没有这样对我道别。可是每个人处理方式可能不一样，但是我就会觉得，好像要更清醒，知道这个人不是我要的。我觉得他不是一个温柔的人，就他没有好好的对待你，他完全没有，就是他一直觉得他自己。我不知道我觉得他就是真的没有很重视你，他就是没有重视啊。我刚好最近也有听到那个泰勒斯，他在那个他跟他男友的 podcast 上面，不是最近很红嘛？然后他就有一段话，就是被大家疯传，他就是在说，你的注意力是非常奢侈、非常宝贵的东西，对，你花费在哪里，他就会让那一部分发扬光大。但如果今天有一个人，不管是唾弃你，或者是看不起你，甚至是没有好好的重视你，对，那他就是没有办法去负你的精神。怎么讲？知道怎么讲这件事情？负你的精神，就是你的注意力这件事情，就他不值得我的注意力，对，他不值得你。对，因为你的注意力是非常珍贵的。对，我有想到我在这段过程，就是这段关系中，我花了非常多注意力在他身上，我也花了多时间在等待。这件事情真的很内耗。就是我觉得不行，因为我觉得时间很宝贵啊。就是，但是我自己有给自己一些警语，就是我现在投入这些时间，是代表我投入这段关系，我觉得我不愧对自己，所以我这样做，并不是。因为他有多值得，我觉得是我的行为就是这样，我是对关系负责的人，对，所以我并不后悔我花费这件时间，因为我觉得这只是彰显了我是怎样的人，对，并不是他有多值得，对，所以总而言之就是一个最近的一个道别，然后所以我会觉得，每一次的道别好像都更，我希望我自己期许自己每一次的道别都更干脆。就是更重视自己，因为我自己才是最重要的。虽然我其实很讨厌过度自私的人，可是我也觉得太
把自己缩小是很糟糕的事情，跟过度自视是一样糟糕的事情，并没有说把自己缩小比较高尚，没有，我觉得这件事情超糟糕的。所以我现在也在学习怎么取得重视自己跟在乎别人的这个平衡。对，就是这平衡真的蛮重要的。对，所以就是分享一下我的最近的一个我觉得还是恭喜，就是学分过关了。我觉得很开心，很棒。但是我必须要再讲一下，我没有觉得他很糟，只是我们真的太不适合，我的生命中不适合有他的出现。OK， 对，好 ，OK， 好，换你讲一下你关系的道别。好，我想分享一下，因为我现在是进入了那个远距离的状态。我男友在日本嘛，那我在台湾，所以我们现在是制定好每一 Q 每一季都可以见面一次，然后可能就是不管是我去日本，或是他来台湾，甚至是第3个国家，就是反正 anyway 我们可以有一个小旅行这样子。但我要讲的道别的点就是我们见到的时候有多开心，但分开的时候就有多难过，这件事情。天哪，那怎么样去好好的说道别，然后不让这件事情会觉得又来，或者是又要说再见，这件事情当然很痛苦，但是怎么样让下一次变得还是很保持希望，或者是觉得这段关系还是充满了目标，跟要一起前进的感觉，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啦。对对对，这个很重要。对，所以我自己想想，我觉得我们还我们都会有一个共享的那个相簿，就是假如说我们在旅行的过程中，都很像是在投入那个快乐的存折，储值快乐，储值，后面见不到的话，就只能一直回去看，对，就领那个股息，这样。所以我们会有一个共享的相簿，然后还有一个仪式感，就是我们在旅程的时候都会有那个底片相机。底片相机的点就是你们当下没办法看到，对，但是。当我男友回到日本之后，他就会把相片洗出来，然后我们就要有一个仪式，就是他就会跟我讲说，照片洗出来，然后我们就一起视讯，一起一张一张看那个照片。我觉得好棒哦！看照片的当下，就会在瞬间让我们回想到当下，我们做了什么事情，然后我们可以再好好讨论一下。你不觉得什么东西那时候很酷吗？对，就是我们就是一次的旅行用的淋漓尽致。我觉得你们很棒，你们很会经营但是这是我男友。以前我们还会一人有一台相机，就是会比较谁拍的比较好。但后来发现相机都在那边乱拿，就是混在一起。对，后来就变成我们就一起，就是反正就是轮流洗，用那个照片，然后一起洗出来这样子。哇，你们很会经营但真的，我真的不得不说，每次的道别，哇，真的是痛苦至极，然后就会掺杂的情绪是，当然是会觉得我们这段旅程很开心，然后我也很庆幸我有你，但是还是会有一种很无奈，我们又要说再见，我不想回去。那个情绪真的是非常复杂的。你要怎么排解这个道别的情绪啊？我觉得以前我们都会觉得好，那我们下次就要去哪里，就是你会让对，但因为现在我们都会知道大概1Q，然后我们也知道现阶段假如说他要干嘛，我要干嘛，我们可能现阶段专注在什么状态，那我们处理好这件事情，我们就可以见面，就是让未来的排程是有一个期待的感觉，你不会觉得我下次我还见得到你们那种感觉。对，所以对啊，我觉得这算是培养我们这一段远距离的一个方式，但是道别这一部分，对，只能越挫越勇。而且我每次都觉得，反正应该就习惯，就是反正你也知道下一 Q 就会见了，但是你会习惯吗？我以为我会，我每次都觉得前一天我都觉得好像还好，没有到很想哭，但是到机场的时候，我就会觉得机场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机场是有什么可怕的那个什么费洛蒙还是什么东西让我很想哭嘛？对，就是对。那你机场看到很多人哭都会很正常。那你通常哭的时间会越变越短吗？我觉得不是等量的，就是好像不一定，还有取决于我的荷尔蒙，可能月经快来的时候哭比较多。对啊，我觉得没有一定，对。但我只要因为通常我男友都会比较硬，所以我只要把他弄到哭，我又会觉得蛮有成就感。你是有变态他就很硬啊，就觉得好像很不想哭什么的，然后就是要让你哭。所以你会做什么让他哭？讲很多感性的话吗？没有，那些他都没感觉。我跟你讲，有一次我觉得很有趣，就是没有打他一巴掌，痛吗？就是我在前一天晚上，我就在饭店里面，就是把他画，就是我看着他画画，就把他画下来。然后就是那个饭店里面很废的那种小便条纸，然后我就把它折起来，然后在机场的时候就偷偷塞在他的口袋里面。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你看你的口袋。”然后他就拿出来，他就哇，他就是突然他又会再想起来，哇，你好贴心，有把我画他这件事情留起来，然后。
而且当下我们的互动他也都会记得，然后他就竟然对这种事情哭了就是想说笑哭点到底在哪里你还在抓他的哭点对，励志把男友弄哭的女人对，没错，很好玩哇，这个我真的没有办法。我们其实昨天有讨论到远距离这件事情，我们之前讨论过，就是你男友真的好适合远距离哦。对，我们讨论的结论就是看个人特质，对，就是对有没有办法，有没有这个个人特质有共感啊？就是我对啊，还有昨天还有讨论一个点是说，有没有办法两个人就算物理的距离，就距离上面那么远，但是还是无时无刻，假如我今天在录 podcast， 我可以跟他讲说，我今天主题是什么，我讨论到什么东西，我觉得跟你很有共鸣，就是我在生活中都有想到你，我觉得这就是女生要的，对，没错，就是反正就不是说我要跟你报备行程几点，我在什么捷运站几点在录一次 I don't care， 我不在意你今天吃什么东西，但是我只是要跟你讲说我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有想到你，对，就这样 OK。 男生请笔记，我们的听众应该蛮多是男性的，我觉得很多男生不懂很多男生就会觉得为什么要跟女友报备，好烦哦，就是干嘛控制干嘛，我是军人吗？你干嘛？你以为我很闲？你以为我是你妈？我要知道你每个行程在干嘛，你当我吃饱太闲是不是？完蛋，气起来气起来真的不是，我们只是需要知道你有想到我。例如说，你可能去例如说去打球，就说我去打球，这颗球怎样怎样。对，我们知道你其实没有，我们其实不在意那颗球怎么样，真的，我们只在意你在打球当下想到我了，所以讯息我了。对啊。就是我觉得这是爱情保温的一个很重要的技巧，还有距离。我真的觉得你们可以开教学课，你们怎么如何把远距离保温这么热？就是一定有很多经营的小撇步啊。我觉得是我男友非常有共感就是他真的好优秀，但我觉得真的是个人特质，因为他之前也是单身非常久，所以他也不觉得这件事情怎么样，就他并不是有一个你知道什么把妹笔记本、没有人训练他，这就是他本来的样子。对对对，这是他本来的样子，所以每次你会称赞他，他都会觉得我做了什么？他知道我在称赞他，他有在看 podcast 啊？哦，对不起，对，Yuta さんすごいね，而且他朋友现在也有在看。他现在就是那个传教士，所以我们可能有一些海外的那个听众。你好，你好，こんにちは，是这样吗？哇，这真的太酷了，我真的觉得很酷。好啦，好，我们再讲第三个道别我聊得好热哦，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只要讲到 Yuta さん，都会很热。好，第三个道别我觉得比较深，是跟过去的自己道别。这个，你先分享好了。我吗？哦，好，抱歉，我们一直尖叫，真的好难剪。应该还好吧，可以感觉到我们的情绪。好 ，OK， 我想一下，哇，突然转换一下情绪，就是跟自己道别。我自己，我们一讨论出来这个主题，我就马上想到这件事情。但这其实也是我之前跟我男友之前在聊天的过程中，我无意识的发现到这件事情。什么事？点就是我其实过去一直对于家庭或者是婚姻，我会觉得我看到我妈在家庭里面的付出，不管是婆媳或者是因为小孩啊，然后或者是因为小时候我们家有一段期间，其实是不管是经济，因为我爸那时候创业，所以经济上面有一段时间就是蛮辛苦的。然后我爸又有酗酒的问题，反正有一段时间我真的觉得好，我妈真的好辛苦。然后我可以理解，我小时候可能没有办法理解，我知道我妈很辛苦，但是在面对3个小孩要拉拔长大的状态，她可能没有那么好的情绪。对对，所以很累耶。对，然后可能又有什么那个年代，你要回婆家，什么帮忙拜拜，然后过年要煮菜，所以我就觉得 Oh my God， 当女生好累。对，我小时候我就会觉得，当女生结婚就是要这么累，然后我会失去我所有的自己，所以这件事情一直让我长大，可能到30岁，我都有一种。我觉得进入家庭，如果是变成这样子的话，我就不想要。那我真的是宁愿不要。对。但是这件事情对我来说是一种恐惧，然后一直到我们上次有录一集是时光机，时光机是时光机那一题。然后总之那一天，我就在跟我男友聊的时候，他就说，我就问我男友说，我有这个想法，你有没有这样子的感觉？因为我男友他们家也是，他妈妈是单亲家庭，然后把3个小孩拉拔长大。哇，我完全可以想象。就是多累，对，多累，多累。但是因为我不太确定会不会是个人特质还是怎么样，我就问他的时候，我说你会不会觉得，就是成立一个家庭或是有小孩，你会觉得是件很让你恐惧的事情，你会觉得你要牺牲掉一切，你不能
做其他的事情哦。他怎么讲？对，然后他就说他觉得不会，因为他觉得他妈妈一个人把3个小孩拉拔长大，他觉得他妈妈都可以了，为什么我不行？而且我一定可以做得更好啊！他这个正向思考到爆炸真优秀。但我就觉得突然就觉得为什么可能蛮类似的状态，我没有办法说100%，我也不太确定细节到底怎么样，但是为什么会有养出2种完全不同人格的小孩？你们是本来性格就不同。对，当然没有人是一样的，但是我就很认真的想说，我的限制信念怎么会？我的恐惧跟我的限制信念，让我对于这就是不管是婚姻啊，或者是家庭的想象是很恐惧，所以我就会限缩到结婚等于这样。但我自己没有一个力气思想上面的力量是说我可以主创新的家庭。而且人事时地物都不一样了，为什么会同样复制呢？对，我就觉得，我那时候突然有一种，为什么我会被过去的经验绑得这么死？然后这也是大家在讲的限制信念嘛。然后我就突然觉得，我好像被梳理开来，我被松绑了这个限制信念。哇，那这样子，你刚刚又改变了我一个想法。What？ 对，然后我要讲的是，我自己突然觉得，我小时候。就是小时候对于恐惧家庭或是婚姻的这件事情，我好像突然觉得好像在跟6岁、10岁、20岁甚至是20几岁的自己就跟他们讲说其实真的没有那么可怕，就是不用担心，不用害怕，你是有力气成为你想要的样子，不管是任何面向。对，然后我真的没有想到我活了30年，然后我突然就是很没有意识到，对，然后突然觉得自己好像重生了，然后再跟过去的这个自己说再见，很害怕的自己说再见。然后我觉得我再延伸一个小小的，就是前阵子也是在跟我妈聊天，然后因为那时候是我们要去别的地方，所以我们是在搭火车，搭那个台铁，然后我就在跟我妈聊天，然后我忘记我妈讲什么，然后她就说。他其实小时候也是觉得他有在反省为什么小时候对我们这么严格，然后他就跟我们讲说，他其实觉得小时候对我们太严格了，那其实也是因为他第一次当妈妈，他也不知道怎么样去当好妈妈的角色，所以他可能某部分也是觉得有点自责，然后开始觉得不应该把自己的期望压在小孩的身上，然后我那时候也觉得所以其实没有人是完美的。对啊，大家都是在懵懵懂懂，那为什么我限制了我自己？就是大家都不是有意，或者是大家可能也只是想要当好自己当下的角色，对，那也只是他们当下的课题，而我应该要想的是，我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就很像我们在暴食的时候，如果我们一直往下看多高多恐惧的时候，我们就没有办法前进。但是我们应该往上看，就是我下一步要抓的是什么？因为你一往下一害怕，我自己很常在，我觉得好高我就爬不下去了。但是我其实应该要更 focus 在我下一步我要怎么踩，我要怎么抓。对，我觉得你会跟你妈聊这个很棒我也真的是没意料到她会跟我分享那么细。对啊，就是妈妈会跟你有点像是道歉的感觉，有点像是和解。我觉得妈妈这么做也是很了不起，但我觉得也是因为他现在状态是开心，他才有办法好好的类似跟自己和解，再跟我和解，对这种感觉。如果状态不开心，除了会影响到自己，别人也会被影响到。对，那这个时候好像怎么调整都没有用。又让我想到什么？你说有些慧根的人才有办法做到这些，没有，这让我想到关系，有些人自己状态不好，所以你们之间怎么样都不会成，就是因为他的状态就是不好，他没有办法自己去调整嘛。对，所以他没有办法调整，也没办法调整，他没办法调整自己，就没有办法调整彼此。他没有办法调整好自己，他就不应该跟其他人勾搭上。对，没有，但是很多人根本就没有意识自己没有状态不好，所以都觉得自己可以前进。对，所以你看到这个人状态不好，就觉得好，他现在先不要碰他。我觉得以后要这样，因为你知道我很容易被洗脑，就是那个人一直跟我讲说，没有，我已经走出来，我现在很 OK， 我现在完全可以往前进。然后你就想说，我就会想说，很好，有受过伤的人懂得前进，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特质。嘴巴说不算数，对不对？那因为我通常会秉持着信任别人去跟别人交流的嘛，因为我之前跟你聊过，我就是会先给100%信任的，我知道这样很危险，这样就是很容易踩雷，很容易受伤。我有曾经调整过，可是我觉得调整起来我好不舒服，这就不是我就是喜欢这样。对，总而言之，我就多踩几个雷就好了。
好，对，那你分享你的故事。我的刚刚有一个东西被你打破，好快哦！我就跟你讲，我很容易，我是流动。好，我们就是像是有那个思想上面的碰撞。对对对，我想要先讲一个非常简单的，刚刚其实提过，就是我跟过去那个很常在关系中委屈自己的那个人告别了，就是因为这次上一个关系的结束，让我觉得，我成长了，我知道我不是再是这样的人了，然后我会忍住自己的不舍跟心软，然后去做出对自己最正确的决定。我觉得我很棒，所以我跟那个过去很软弱的自己告别。好，另外一个是不好的道别，就是我以前对于人际关系其实不一定要感情，例如说友情也是，我是有点过于天真的，就是我会觉得、比较浪漫一点，对，比较浪漫，大家都一定是出于善意，然后如果他伤害了我，他一定会很自责，他一定会想要跟我道歉，他一定会想要弥补，或者他一定会有一个善意是知道自己不该这样做，所以我每次在我讲感情比较深刻好了，在感情中无论有没有在一起，被谁伤害，我最终心里就会悬着一个念说，有一天我们一定会再相见，有一天他一定会跟我坦诚这一切，有一天他一定会说他当时很抱歉这样对我，对，然后我都会秉持这样信念。然后我后来有跟我朋友聊到，我朋友都会骂我说，你为什么觉得别人会想跟你道歉？人家就是这样做，他是不觉得他有错啊，他就是觉得这样伤害人他没差。因为你觉得你后退一点，所以你觉得对方也会觉得好啦，就是会拉着你前进一点，这种感觉吗？我相信我总是觉得我认为的世界是很美好的，我会觉得这样做这样有点自以为是，我以为我会这样做，别人就会这样做，我以为我会想要跟过去有伤害的人道歉，别人也会想要做一样的事情，然后我就会被我朋友念说，没有啊，你为什么觉得大家都要这么善良？这是谁说的？你到底哪里看不清楚？因为我朋友是人世间是本恶的一个最佳代表，所以他看到我这么天真浪漫的时候，他觉得很惊奇，以外他也会提醒我，对。然后经历过很多关系，也没有很多，就一些关系之后，我渐渐被打破这个想法，我渐渐觉得人性很不可信，所以其实某程度我在某一个感情之后，我就跟过去那个很天真浪漫的自己告别。当时的我很不喜欢这样的转变，我觉得我变成一个不相信人会猜忌别人的一个角色了。可是明明我希望的世界是乌托邦，我希望的世界是彼此是互信，是秉着善意是前进的。就像我很喜欢看什么台湾人才是台湾最美的风景这类的故事，因为我就觉得台湾人真的很善良啊。然后所以我就跟你说，台湾人都是诈骗。然后我不要听。对，然后我后面才发现，以前的我不是没有看过这些不好的面向，是我选择把这些面向当作例外。我觉得那些不好的人性都是例外。可是变成我现在转变成人性本来就不够好。那些好的案例都是他们刻意为之，他们努力才达成这样的善意。哇，你瞬间变得比较腹黑耶。对。而且我到最后会变成，以前我觉得善良是个性天生的教育，对，我后来觉得根本就是选择，所以我后来会一直讲善良是种选择，我会跟别人讲说我选择善良，我不会说我很善良，因为我觉得没有人是善良的，我会觉得那是我要做的选择，所以我现在就有你刚刚讲的限制信念，我刚刚就在想这个会不会是我的限制信念，就是我不相信人性本质是好的。我觉得是我觉得过去看过太多我觉得很糟糕的人性，我就会觉得人性是本来就这么差，是努力维持才会变好，所以只要稍有差池，他们一定会变回那个很烂的人性。对，我会有这样的信念。我现在刚刚被你打破一点点嘛，我就想说这是我的限制信念嘛。天时就像你说的，不同的人、不同的时空、不同的背景，就会产生不同的状态，所以也许在不同的时空、不同的人，那个人他就可能人性就是本善，对，所以我不应该把过去看到的那些人性本恶套在每一个人身上，对，就是刚刚突然的一个小例子。Oh my god， 好棒哦！我好开心，我刚刚的那一段话让你就是马上，这很难就是你的限制信念被松动这件事情，真的会在一个可能对话中就是对耶，被打醒。对，就是因为老实说，我很相信一件事情，世界是怎样都是从你脑中建构出来的。对啊，关于显化这件事也是，就是
世界有 N 种样态，你怎么看它就是什么样子。对啊，确实，对，就像什么，你出门踩到狗屎，很多人觉得衰爆了。那你可能会想说，哇，我可能要中乐透了。就是你两种不同的想法，就是两种不同的世界。那一天过完，有人会觉得这天超糟，有人会觉得哇，这天好有趣哦。对，所以就是不同的限制信念啦。所以谢谢你刚刚松动了我，但是我现在可能还没办法回去我以前喜欢那个天真浪漫的自己。我觉得现在这个也是有好的，就是我至少会懂得保护自己，或者是我至少会比较不要那么天真跟蠢的去看待事情。我觉得也会是一个平衡，就是没有一定就是黑跟白，它可能会是中间的状态。你可能还是可以选择人是善良，但我们都会有一些界限。我不会100%的善良，我是选择性的觉得，这个对他善良，对啊，我可以去做选择。对，但我以前会有很浪漫的想法，说我要对所有的人善良，就是别人做不好事情，我要去理解他什么之类的鬼。现在想说，没有啊，我要对值得的人善良我觉得是因为如果对方不够重视你，他就把你的善良当作狗屎一样。对，就是随意取用。对啊，没有被善待的善意，那还有需要吗？对啊，所以善意不能随便给。但是我还是希望基础的善意还是要给出去。对，那我们今天讲了3个道别的故事。对啊，对，其实道别是一个很艰难的过程，有可能道别是瞬间，有可能道别是个漫长的过程。对，无论是哪种道别，我其实不想讲那种很正向的，每个道别都一定会学到东西这件事情。我只能说，每个道别都会让你自己看到自己不同的面向，然后看到不同的自己。你可能会得到好的东西，也有可能得到坏的东西。但是道别是我们一生会一直需要去学习的课题。然后我觉得刚刚第3个问题，我觉得听众也可以想一下，你有没有哪一个自己的面向，你也在跟他说再见？我觉得这个还蛮。有点像，其实讲白了，有点像是你的价值观有没有在转换？那你转换成一个新的，有没有更好的一个人，都可以再去深思。对啊，或者是你曾经有一个很喜欢的自己，可是你不得已跟他道别，那这时候你也可以去想，这中间的过程是为什么会这样？那会不会是就像我自己是限制了自己的信念，所以我把过去那个我很喜欢的自己抛远了？可是也许我可以再跟他对话，再找回一点点，就是不要限制自己到100%，100%。对，好。那我们第2季今天就到此结束了，真的。然后也很感谢，就是有在听我们梦游小姐行走中的各位听众。然后如果大家想对我们说什么话的话，也可以到IG 跟我们私讯，或者是在 Podcast 给我们5星好评。对，我们还是会时不时的出现在 IG 上，我们会努力生影片。会，我们还是会。对，但如果有很喜欢我们的话，可以跟我们讲。其实我们有开启可以赞助我们咖啡的小赞助，就是如果你们有喜欢我们的话，我们基本上还是会想要继续把这个节目做下去，无论是状态是怎么样，因为其实你们只要给我们任何的反馈，只要对你们有一点点帮助，对我们来讲都是前进的动力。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不吝啬给我们反馈。其实我在那个 Podcast 上面的那个下面的评论有看到大家的回馈。对，有些人就是说，在很低潮的时候听到我们的节目，然后很喜欢。然后也有人想问说，就是独旅到底发生什么事情？这个是不是好像可以第3季找一下时间，看是不是要回应一下？对，我们可以找一下有没有其他独旅或者是一些浪漫邂逅的人跟我们一起走，或是我这期间去独旅一下。好啦，那这集就到此结束，第2季就在此跟大家说再见，谢谢大家，我们第3季见喽，拜拜。